个打呼打呼的预防保健法，我们看一下有轻微打呼的时候，你可以怎么样？侧睡比如说你身边的人睡觉打呼很大声你也在睡个冰心侧睡你的舌根、软腭跟悬雍垂它的压迫就会改变的话，打呼就会比较小声那打呼比较小声有好处就是说，当你的那些软组织它没有跟空气继续做很强烈的摩擦，没有在打呼的时候，它肿跟发炎的情况就会减轻。那所以上半夜不打呼了，下半夜再翻回来正常睡，它说不定就不会打呼了。所以最简单的方法就当打呼很厉害的时候，你可以让它侧睡是可以让打呼的情况立刻就消失了，当然严重的也不一定严重它什么场合怎么打呼的也有，但是大部分的打呼，你让它侧睡之后，侧躺之后打呼的情况就会减轻。减轻时间一久可能2个小时、3个小时之后才会翻回来，可能就不太会打呼或者比较小声好，那在饮食方面呢，我们刚讲过，这个打呼大部分跟火气大有关不管是肺热啦不管是肝火啦，或者是脾胃湿热也好，这个都跟火气脱不了干系那所以只要是有打呼的人，记得辣炸烧烤少吃，还有甜腻腻的甜食，因为甜食可以生痰，可以动火所以这东西也要尽量避免尤其是什么烟酒、烈酒烟酒这个都要避开，这些东西都可以让你的打呼更严重那来这个我们再翻过来另外适当的控制这个体重体重比较重的人比较容易有打呼的现象所以你要打呼的人，如果可以的话，可以从用各种方式让自己体重控制好一点，不要过重，那打呼的情况也有机会可以改善的那还有一件事情一定要跟各位叮咛，就是说这个小朋友容易打呼的小朋友记得感冒尽量不要吃消炎药，不要吃退烧药，不要吃支气管扩张剂，或者是一些我们建议的那些西药因为西药西药在处理感冒它没有办法治疗，它就是让你症状消除那症状消除之后会不会好？有机会好，抵抗力好的人就会好，抵抗力不好的人他不会好。那不会好会有什么结果？就会让你的呼吸道处于一个长期发炎的一个状态。那这个就是后续造成当然异位性皮肤炎过敏或者气喘这先不讲，那就让你的呼吸道长期处在发炎状态，然后会肿胀，那就会对这个后续的这个打呼留下一个伏笔，就会变成容易打呼所以感冒我们还是建议不要长期去吃这些药，尽量避免。那个吃西药也不是那么罪大恶极啦但是去盖包括你盖多少盖的不会用大概是不会好的还有那个西药有一个叫肌肉松弛剂容易打呼的人在用肌肉松弛剂也要小心因为这个肌肉松弛剂吃下去之后这样讲，这个你会吃肌肉松弛剂一定有原因嘛比如说你相对腰扭伤、脚扭伤冰卡德等等肿痛、红肿热痛，那可能医生会开一个消炎药给你，会开一个肌肉松弛剂给你那这个肌肉松弛剂这么一吃的话，它不是，比如说你腰扭伤，你一吃它不是只有让你腰的肌肉松弛不是呢，它是全身肌肉都松弛所以你吃了之后，腰会肌肉松弛就比较不痛，但是你喉咙的那些软组织会不会跟着松弛？会。所以松弛的话，你直立的时候比较不会感觉，躺的时候它就沉下来，就会让你打呼更严重所以在用肌肉松弛剂的时候也要小心，会让平常就有打呼症状的人在用肌肉松弛剂要特别小心，就是这样子好，这边是我们在打呼这边跟各位的一个建议提供给各位做参考。